很多人在家煎鱼总会粘锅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还有没有救？那你就认真看完这个视频，以后煎鱼再也不会粘锅。首先把鱼淹死，一定要把水分擦干，不然煎的时候容易炸油。再把肚子里面的黑膜处理干净。改刀的时候不要改太深了，否则容易煎烂。先开大火把锅烧冒烟，再放油，然后像我这样转动锅身，让锅壁也沾到油，然后再撒一点盐，趁锅不注意快速的下入鱼。刚下锅的鱼你不要去动它，从头到尾煎至定型。定型之后你想怎么甩就怎么甩，你看是不是很简单？然后用煎鱼的油把葱姜干辣椒炒香，一勺生抽，老抽上色，再加一大碗热水，下煎好的鱼，放盐和胡椒粉，中小火煮10分钟。喜欢吃辣，最后可以放一勺辣椒油。都看到这里了，手机还有电的话，给我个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学会了你就做起来吧，特别好吃。